啊，天气太热了，我讨厌夏天。嗯？我太喜欢夏天了，因为夏天可以吃西瓜、薄饼、冰棍、冰淇淋、凉粉，太棒了！西瓜、西瓜、薄冰、薄冰、冰棍、冰棍、冰淇淋、冰淇淋、凉粉、凉粉。却我都知道，有一种微笑，像你的拥抱，能吹破霜降，属于我们的浪漫。夏天的感觉，汽水的味道，有一种声音，像一首歌谣，风吹过双肩，这是我们的青春，属于。